很大个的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川，来到海边了。今天风有点大，而且是北风。反正这个北风啊，肯定是要比南风收获要好的。走，我们去找后。这边有一个猪仔螺，刚刚里面也捡了一个。 有发现！哇塞，想跑，我拿它。哎呦，别讲我。个头不错，公的，今天有带皮筋过来，放一下。 哎呀，长棒子，真的。石头太大了，翻不过来。找点东西看有没有什么货跑出来。没有，走吧。 几个螺，哎呦，又来一个石头水。哦，这个是母的，不错。 这个北方的天气，石头蟹就是多。哎呀，涨潮了！啊，个头都挺大。看到一个垃圾瓶子，捡一下。 垃圾袋上去了。哇，这里海泥龟，你看，好几个，躲了一块。发现了，脚，还有它的那个鼻子在这里呼吸，沙子在动，有没有看到？有货的，这个脚你看，哎呀，哦，周人蟹，不错不错，看到没？个头很不错啊。 啊，不错。你看它躲在这个坑里面，太潮了，搁浅在这里面，跑不掉。哦，今天石头搬的都有点多了，肚子都有点饿。
哇！哇！原来是假的，小孩子玩的玩具。我的天哪，这也太吓人了吧！吓了我一跳，鸡皮疙瘩。刚刚我第一反应，真的我差点都要报警了。哇，你看这，真的太吓人了，和人的脚你看没什么差别了。哇，还好是玩具，有点可怕。我现在全身都还在发抖，我以为这是真的，连脚趾甲都那么像。我的天啊！我坐这缓一会儿吧，全身还在发抖。里面是那种海绵，软软的，摸起来这个手感也很像真的，真的有点吓人。这个也要带上去扔吧，放在这里真的不行。人家小孩子过来玩碰到了，真的有点可怕。还好是假的，要带走，全身还在抖，太可怕了。我今天就到这吧，我看一下收获，不早了，2个石头蟹，1个收拾蟹，今天收获，底下一些螺，这2个垃圾带上去垃圾桶扔了。今天被这个给吓到了，真的不说了。